国际新闻来关心，台积电即马是互外国媒体点名，讲中国华为有一种高阶的处理器，有可能是咱台积电代工的，而且这个是7纳米先进的制程，有可能是违反美国管制高阶晶片出口去中国的规定。也毋过台积电有随发出声明驳回，讲2020年9月中，因就无阁出货互华为啊，因嘛有主动通报美国的商务部。我想，我们跟一般来讲都是要尊重这些规范的哈。我们会跟这个业者充分沟通。华为确实有可能透过第三方下单给台积电，所以确实是有可能台积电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去代工了这个晶片。事实上，要做到封锁这件事其实非常困难，去调查实际的出货状况。那最终目标就是要满足这个美国商务部的要求。外国媒体即马是点名讲，华为有一款高阶的处理器，即晶片的制程，那亲像是咱台积电的7纳米先进制程。也毋过专家是指出讲，台积电7纳米的制程，伫2019年开始量产了后，中国嘛有可能伫美国政府在扩大制裁华为进前，就有囤台积电的晶片。那美国的商务部嘛有发出声明，讲已经看到相关的报道啊，针对敢有违法这部分，等待调查。